那她呢也是走唱歌这方面的女星。那有一年呢去录某一首歌的时候呢，就录下了怪声音。这一个声音她录得非常的清楚，让我觉得很恐怖。我们直接听她怎么唱。Hello, ladies and gentlemen， 大家好啦，我是墨镜哥，欢迎收看今夜不搞笑。这个单元中为大家说说各种令人感到毛骨悚然的鬼故事。大家的声音呢，我都听到了。很多人觉得上一集的今夜不搞笑非常非常的惊悚恐怖。那回归墨镜哥在中间的方式，但是这一次呢，墨镜哥是想变一点不一样的，就是用这个灯光。那各位，如果你有什么样的想法，你喜欢或不喜欢，都欢迎留言让墨镜哥知道哦。今天呢，来跟大家讲讲关于歌唱方面的灵异故事。首先讲的灵异故事呢，墨镜哥就心有戚戚焉了。怎么说呢？还记得在去年的时候，2018年。我在我舅家，然后不知道拍什么东西的实况的时候，还是录影的时候，老观众应该有听过，就是录到一半，耳边突然传来，也不知道是不是耳边，反正就是我那时候其实跟几位家人在旁边哈，然后我们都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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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清楚的听到一声，哇！我现在整个鸡皮疙瘩炸起来，非常清楚，非常明白，而且这个是真真实实、千真万确发生在当时那一个空间当中。截至目前为止，我们还都不晓得那个声音到底是出自于何方。一开始呢，这还想说会不会是外面传进来的，但是后面去剪接，然后去听了那一段声音之后呢，发现，哇，这样说起来真的是非常恐怖。很像，它就在我的收音的麦克风的附近，或者是我的旁边，反正声音非常非常非常像是在跟我们同一个空间传出来这样子，非常非常恐怖。真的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声音，那我们希望它不要是真的碰到了什么这样。跟这有关的灵异故事，第一则就是在录音室发生的非常毛的经验。有一位女艺人呢，她其实一直以来都是体质比较能够感应到另外一个世界这样子。在某一年，不晓得哪一个月份的时候呢，我这故事提个大概，时间点不太记得，反正就是在某一年的时候呢，她有一张专辑要发布，然后她就进录音室，很密集的就是去录音这样子。但同时呢，也有其他的通告。然后就在她基本上这首歌要录完的时候呢，换到了另外一个录音室去了。那录音室一般情况下都是比较昏暗的，它基本上不会有窗，也不可能就是有外面的阳光可以照到这个录音室里面，因为通常他们第一个隔音要做得很好，要不然容易吸到外面的声音进来。那在这个情况下，有对外窗有对外门的话，就比较容易造成一些声音穿进来这样子，所以基本上都是很密封的一个空间，除了空调会有空气进来这样子就对了。好，那他换到那一个录音室，更加特别的一点是在于那个录音室它本身就是在一个比较偏僻的地方，没有说很靠近市区，有一点偏郊区这样子。那附近又是杂草丛生，然后快接近有一些树林这样子，小树林，不能说是荒郊野外，但是就是没有那么的离市区近。好了，那他说他进去那个录音室的时候呢，就觉得不太舒服，那他讲不出来到底是哪里不舒服。工作还是得做啊，那他最后一首歌也快弄完了，一定要去弄嘛，他就硬着头皮进去。那他是跟大家讲说，他如果有感应到什么的话呢，他就觉得不舒服，然后头晕这样子。他当下进去那一间录音室的时候呢，他却有这样子感觉。不过因为时辰都很赶嘛，他有很多的通告去弄，然后再加上这首歌，他还是很努力、很敬业的去录音。那录到一半，他停了下来，他问一下外面的工作人员，问说：“你们这边是有养猫是吗？我怎么一直有听到猫叫声？”那个工作人员就也很压抑的看着他，啊，那猫没有啊，我们这边怎么可能有猫？你
是听错了，我也没听到啊。那这个猫叫声的声音到底是这位女艺人自己听错，还是真的有呢？我们继续听下去。这个女艺人一开始也觉得她自己听错，那就算了，重录，再录一次，录啊录，那声音又来了，这猫的声音就一直在那边，这样子一直发出这种声音，她非常非常确信自己是很清醒的，她也没有很累，然后也没有就是其他身体上的不舒服，像是幻觉之类的，他都没有，他就很专注的在听，真的有，就在这一个空间之内。好啦，那这一次他在跟外面的工作人员反映，结果呢，答案还是一样，他们都没有听见这个怪声音。不过当整个录完，把刚刚的录音结果全部拿出来听的时候呢，全部人都愣住了，因为每一个人都听到猫叫声。但是那一个空间内确实没有猫啊，怎么会有猫的声音呢？那当下大家就想说，会不会真的是外面野猫，或者是真的碰到了什么？那反正当时这个录音是失败的，那女艺人也不想要在那个地方继续录了，所以大家就换另一个地方。结果过没几天，这个女艺人必须要再一次回到那一个录音间做其他的事情的时候呢，看到了这个录音室外面有摆摊，而且类似在做法，在祭拜这样子。那这个女艺人就觉得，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她就去找了就是那边的负责人，问说这边怎么会这样子？那对方是跟她讲说，他们在那个工作室的仓库发现一只猫的体，而且根据那个体的腐败程度来看的话，它应该是超过7天以上了。而这个女艺人进那个录音室录音，然后听见猫的声音的时候呢，差不多是在5天前，所以她当下听见的这个猫的声音，会不会就是这一个猫的灵魂在那里逗留，然后发出的声音呢？这个就不得而知了。不过可以肯定的是，那个女艺人说她在那一阵子的运势都非常的差，出了许多的小车祸。然后做什么事情都很不顺，那许多通告呢也遭到了阻碍。那这个呢就是第一则稍微没那么恐怖的关于录音或者是唱歌的灵异故事。那第二则故事呢也是蛮类似的，不过这个有声音，大家可以好好的期待。如果你喜欢恐怖的元素的话，保证这一个真的会让你吓得鸡皮疙瘩。墨镜哥真的当时听到的时候真的快吓死了。这一个是发生在也是一个女艺人身上啊，她呢也是走唱歌这方面的女星。那有一年呢去录某一首歌的时候呢，就录下了怪声音。她的歌词呢，墨镜哥没有记起来，我们直接听她怎么唱。那可能没有画面了，大家听声音就好。OK， 我相信大家第一次听完这个有声音、有伴奏的版本，应该不会觉得有什么样的怪异。那我们现在把背景音乐给拉掉，再听一次。谁在发动着引擎？油门踩到底，车身转变成记忆。OK， 我相信这一次呢，应该有许多人都听见怪的地方、诡异的地方在哪里了。如果你还没有听仔细，那么墨镜哥直接告诉你，他们录到了一个男人发出的怪声音，那个声音像这样，像这样，但是它只有一声啊，我讲2次，是想让大家具体的听清楚。如果各位还没听仔细，再听最后一次。谁在发动着引擎？油门踩到底，车身变成记忆。OK， 那我相信大家听完的时候呢，应该会非常非常的有感觉啊。这个女星是说，他们当下在录的时候呢，确确实实那个录音间就只有她一个人，没有任何其他的人在里面。而那首歌也是这个女星自己的歌，
当然只有他自己的声音，那怎么会有其他男生的声音在旁边呢？而且根据墨镜哥自己听到这一个片段的感觉来看哦，我觉得他跟我们当时在旧家遇到的那一个声音很类似，就是他的声音很像是直接在你麦克风附近，或者是对麦克风同样距离的那个位置，就像是假设我跟麦克风距离是在50公分到1公尺左右，那么他也差不多是在这个范围内，50公分到1公尺，在那个范围内发出声音的。所以我觉得听到这个故事呢，我真的非常非常有感觉，我现在鸡皮疙瘩再一次炸了起来。不仅是因为这一个声音它录得非常的清楚，让我觉得很恐怖，再来是我想起了之前我们在旧家遇到的那个状况。不过其实我们后面也没发生什么其他的怪事啊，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遇到，那可能也只是经过吧，不晓得。我现在为什么一直看荧幕呢？因为我不太确定我旁边是不是有什么样子。我觉得越讲越怕，干，我真的是越讲越怕。不知道什么，我这个刚越讲越觉得，不知道是心理作用还是怎样，一直不敢再多讲。冷静，打开。